这是网飞出品颇受争议的惊悚片，喜欢的人觉得它是神作，可也有不少人将它贬得一文不值。下面大家一起来看看吧。女主恩英从小就拥有一项超能力，能够看到一些其他人看不到的东西。当周围有人迸发出强烈欲望的时候，在恩英的眼中就会出现粘稠的液体。恩英的妈妈离开人世时化成了透明果冻，这是强烈不舍的欲望，可随后又看到爸爸和自己的老师暗生情愫，这让小小的恩英感受到了更大伤害，于是将自己的超能力悄悄隐藏起来，直到他长大后成为一所高中的校医。这里总有一种神秘又怪异的气息，鸭子们在操场上随意走动，学生们每天都要高喊口号，一起做着奇怪的健康操，一起奇怪的大笑。这天篮球队队长章鱼哥准备向新上任表白，所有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却迟迟见不到新上任出现。一位叫做生权的男生无意间听到这则消息，脸色顿时变得难看起来，因为章鱼哥表白的对象恰恰也是生权暗恋的人，他就像是一个即将失去心爱玩具的孩子，开始满学校的找寻新上任，一定得阻止对方出现在章鱼哥面前。当生权经过楼梯间时，脖子不小心被什么东西刺中，剧痛难耐的他连忙跑去医务室。女主恩英从生权的伤口里取出一个新型果冻，说明他现在满脑子都是自己的小情人，可惜伤口有发炎的趋势。恩英建议生权去趟医院，生权自然不肯，声称不能早退，就匆匆离开校医室，继续去寻找心上人了。恩英连忙跟着追出门去，看到了生权形成的人形果冻，知道这是对方因为心情焦虑积累而成的。恩英决定消除这些欲望果冻，因为这种愈演愈烈的情绪很有可能危害到其他人，而这也是恩英怀揣神奇能力后被赋予的使命。他的柜子中储存着大量消除负面情绪的武器，每天有22发塑胶弹可以用，还有15分钟使用塑胶剑的时间。当他全副武装找到生权的班主任洪老师时，以保健老师的名义劝诫对方不要限制生权的早退行为。洪老师看上去十分负责，非但没有拒绝恩英，还主动提出要帮他找到生权。恩英发现学校中生权的人形果冻越来越多，说明他的情绪越来越焦虑。另外楼梯间还多出许多粉色果冻，这让恩英觉察到不对劲。他顺着粉色果冻来到了地下储物室，想要进去看看，可惜大门是锁着的。恩英找到门卫打算借用储物室钥匙，谁知对方答复钥匙是由洪老师保管的，他是学校创始人的孙子，对这间储物室格外上心，以前每个月都会请专门的消毒公司过来打扫，可不知为何那家清洁公司最近一年都联系不上了，这让恩英更加好奇，于是准备破门而入探查一番。储物室里幽暗杂乱，正如恩英所料，出现了很多果冻怪物，如果负面情绪常年积累无法消除，会自发的聚集起来影响人类，必须全部清理才行。这个女人开始挥舞塑胶剑，和眼前的怪物大战起来。正在找人的洪老师恰好来到地下室，一眼看见正在狂舞的恩英，满脸疑惑的询问对方在干什么。恩英则是无比尴尬。요즘유행하는춤바。见洪老师满脸的不相信，恩英决定老实交代，他觉得这里和生权受伤有关，想不到洪老师并未感到惊讶，而是带着他来到储藏室的最底层，这里藏有更多的负面情绪果冻。恩英也不再避讳洪老师，直接干起了老本行，而洪老师像是知道这里藏有什么秘密，径直朝里走去。身后的恩英忽然发现，洪老师的身上居然附带了一层能量膜，能主动吸收这些情绪果冻。恩英就如发现新大陆一般，一脸满足的询问，你为什么选择做老师？洪老师答道，这是他爷爷，也就是学校创始人要求的。恩英听后开心的大笑，随后又开始挥舞武器消灭能量果冻，不过这些在洪老师看来就是智障的表现。他们就这样越走越远，直到被一个房间挡住去路，两人推门而入，发现里面居然有一座巨大的石壁画像，正前方洞穴上放着一块刻着压池石的石碑。恩英察觉塑胶剑的能量即将耗尽，心里十分慌张，想要马上离开，可洪老师很想看看石碑后面写了什么，用力翻开压池石，恩英忽然被一股力量弹飞。另一边，章鱼哥的告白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，虽然生权之前在天台找到了心上人亚拉，亚拉也看出来对方想要阻止自己去见章鱼哥的心思，但为了让其他同学免遭章鱼哥的霸凌，他还是善良的出现在告白地。而这一切在洪老师翻开压制时后开始凝固，许多学生忽然莫名其妙的倒地，接着更加奇怪的一幕发生了，晕倒的同学很快恢复直觉，他们像是被某种力量操控了一般，摇摆着手臂向一个方向狂奔，转眼间来到教学楼天台，一直未离开的生权同样也被未知力量操控，毫无畏惧的攀爬起围栏来，显然是想跳下去，其他同学也一样，无意识的想要翻越围栏从天台跳下，而他们的脸上都呈现一种怪异的微笑，场面开始混乱起来。储物室中被冲飞的恩英很快站起身，他像是知道将要发生什么事情，拿着塑胶剑拼命朝外跑去。
可始作俑者洪老师没有察觉任何异样，仍在仔细查看牙齿时，他的背面刻着许多怪异文字。原来牙齿石下方都是痛失挚爱的冤魂，里面聚集了大量怨气，能操控活人的意识，让他们产生轻生的念头。这还不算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池内的蜥蜴因吃了他们的尸体，长成恐怖的怪物。当时的官府耗费巨力，才将它封印在此。而洪老师翻开牙齿石的行为，不仅放出了冤魂，还将其中的怪物也放了出来。他也很快意识到这点，拼命朝外走去。此时地面已经开始出现裂痕，连带着教学楼也跟着震动起来，一个深不见底的巨洞凭空出现。与此同时，恩英终于赶到教学楼天台，他的塑胶剑对这种冤魂也有克制效果，只要敲击天灵盖，就能让学生们恢复意识。可惜塑胶剑的电量即将耗尽，眼看就有人要爬出护栏了，教学楼忽然开始剧烈晃动，将他们全都震了下来。但这并不值得庆幸，一只长着恐怖大嘴的怪物从黑洞里钻了出来。天台上的女主恩英没有丝毫慌乱，镇定地掏出能量枪射向怪物，可这效果真的就如玩具枪一般，子弹都打光了，对方一点事都没有。很快怪物的反击开始了，只见他张开血盆大口，怒吼产生的吸力就要将学生吞噬，好在护栏将他们的身体挡住，可怪物的吸力实在太大，护栏开始逐渐倾斜。就在大家即将落入怪兽嘴里时，刚刚赶过来的洪老师也被吸到护栏上，恰好落在恩英身边，两人不自觉的双手紧握，恩英居然奇迹般的获得能量。原来洪老师可以为恩英输送驱魔能量，让他的武器重新焕发生机。这一次他向怪物发射能量满级的子弹，怪物瞬间分解成五颜六色的果冻消失不见，随后同学们也全都清醒过来，这场危机终于解除，他们似乎忘记了自己的怪异举动以及怪物的存在。亚拉似乎是这场混乱中唯一保持清醒的学生，他对着生权露出甜甜的微笑，让这个小男生犹如春风拂面，代表他的负面情绪也瞬间土崩瓦解。恩英也明白洪老师的特异之处，对方居然能随时给自己提供能量，简直就是一个移动的电池库。恩英感觉以后不用自己一个人战斗了。灾难过后，新闻媒体只是将其视为一场地震来报道，受伤的同学们都被送到医院接受治疗，可幕后英雄恩英却只能在家独自疗伤，这样默默守护的感觉让他感到一阵疲乏。不过现在恩英多了一位能够理解自己的战友，两人再次回到储物室，将牙齿石重新归位。巨嘴怪事件虽然告一段落，但恩英肩负的使命仍在继续，而搭档洪老师应该也有一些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想知道后续的朋友们记得持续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